专业铸就品质，诚信成就未来。无锡江家建设机械有限公司免烘干预拌砂浆成套设备，预拌砂浆、单混砂浆是绿色、环保、节能的功能性建材，几十年来欧洲各国在建筑工程中普遍使用。传统干混砂浆成套设备的材料需通过消耗能源、煤、油、气而获得，免烘干预拌砂浆成套设备舍弃了传统预拌砂浆生产线的材料烘干系统，完全采用机制砂，降低了生产成本，经济效益非常可观，符合国家循环经济和低碳经济的发展战略。本公司的免烘干预拌砂浆成套设备已获得9项核心专利，并通过了江苏省经济和信息化委员会的技术鉴定，填补了国内空白，项目整体技术达到国际先进水平。细石料经皮带输送机和斗式提升机进入制砂机，制砂系统由地埋式皮带输送机、斗式提升机、破碎机和密闭滚筒筛组成。制砂机采用具有自主知识产权的高速自机破碎原理，与传统的反击破、冲击破相比，具有无可比拟的优势。由密闭滚筒筛筛选出细砂料，经原砂装置提升，进入二次筛分装置。分级筛的筛网采用大直径高耐磨不锈钢丝制成，工作过程中不容易堵网，其耐磨性是普通筛网的3倍，可筛选出 A、B、C 3种不同粒径的细砂，分类存入储存仓。计量系统由粗精配料的螺旋输送机、WAM 高密度叠阀、高精度传感器和特殊设计的称量斗等部件组成。粉料计量装置与砂计量装置可精确控制混料配比。混料经水平输送装置和斗式提升装置提升，进入高效混合机。通过电动葫芦运送机，可方便快捷地将添加剂运送至添加剂储仓，添加剂储仓顶部均安装独立收沉器，使收沉器内部收集的粉料通过震荡落入各自储料仓，避免混料，达到100%利用。高效混合机可强力搅拌各种物料，有效形成颗粒的剪接、扩散、对流的3维运动。成品预拌砂浆由固度斗进入散装系统，通过散装机注入砂浆运输车。散装机为双层结构，内部套管由金属制成，耐磨损，外部软结采用涤纶帆布，耐折叠，过程处于封闭状态，有效地防止粉尘外溢。成品预拌砂浆也可通过水平输送装置和斗式提升装置进入储藏仓，储藏仓数量和容量可由客户定制。整套生产线有完善的除尘系统，制砂过程中产生的粉尘由负压布袋除尘器除尘，料仓上铺的收尘采用进口圆筒式振动脉冲除尘器，生产过程中的配料混合及散装系统的收尘采用中央除尘器，除尘效果达到欧洲2级标准。整套生产线可实现智能化生产，智能化控制系统采用进口工控机及可变程序控制器 PLC 完成自动配料混合等整个生产过程，并在界面上模拟动态显示，为生产管理提供各种报表数据。采用领先的双机双控和拥有自主知识产权的控制软件，确保系统的安全可靠。